别云间，名夏完淳。三年羁旅客，今日又南关。无限山河泪，谁言天地宽。已知全路尽，欲别故乡难。亦破归来日，凌其空寂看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三年未抗清兵，辗转飘零，今天兵败被俘，成为阶下囚。山河破碎，感伤的泪水流不断，国土沦丧，谁还能说天地宽。已经知道生命即将走到尽头，想到永别故乡，实在心里犯难。等到我魂魄归来的那一天，定要在空中看候继者的队伍抵抗清军。